干了。我看还有什么没吃，我还没吃完呢。哇，这个大福怎么拿呀？大福怎么拿呀？这个大福拿手拿吗？就是在拿东西的时候有点不知所措。它是藏在一个居民楼下面的，然后就是很小的一个店。哎，有人吗？你们是2位约的是吧？哎，对，然后就自己直接拿。对，自己拿就行。然后你们看这个门，它这边往上提一下。哦，好。然后我先拿了4个，我也不知道他们的名字叫什么，因为他没有写名字。它上面的这个应该是芋泥，这个应该是什么奶冻之类的吧。然后这个应该是大宝珠，它里面应该是红豆，外面是可以散不了开的东西。但是我们今天去了这一个餐厅，那个给它看上去是漂亮，但是味道其实还有一杯美式咖啡，本来解腻的，但是我吃了第一口，我发现它家不是很甜，每一个甜品没有写名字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名字是什么。它外面是一层椰蓉，然后中间这个馅我得尝一口。咖啡椰蓉瑞士卷，我尝一口。这个整体的味道比上一个好吃。我把链接发给他。这个咖啡椰蓉瑞士卷不错，比上一个好吃。果然看东西不能光看颜值，从它的表面来看应该是巧克力味儿。这个取名苦咖啡巧克力卷，中间有一点点苦咖啡的味道。这一款也不错，但是还没有上一款那么的绵密。姐妹们，刚刚我发现我没有收音，前面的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见。居然没有收音。我觉得这款没有刚刚那个椰蓉卷好吧，外包装还是很精致。这个肉松小贝看着很扎实肉松小贝还不错，是吧？然后我们拿第2个。哇，这个大福怎么拿呀？大福怎么拿呀？这个大福拿手拿吗？拿这个。没有，拿手拿呀。没有什么，就是有点，就是在拿东西的时候有点不知所措。哦，没关系，就这样。等等，大福挨着拿，对吧？巧克力。哇，这个感觉很好吃的样子。打这个大福，一口呀。我知道了椰果。这是椰果大福。我感觉我知道了，爆宝珠是爆宝珠吗？就是类似于椰果的味道。这个大福的味道一般。总体来说都不甜不腻，但是这个大福不是很好吃的感觉。我们来吃下这个，这个应该是抹茶红豆。哎，它上面有这个白色的是什么啊？来一口。
你看你的嘴巴。抹茶味很重，我更喜欢它吃它尾巴这一节，它尾巴这一节红度会稍微少一点，感觉更好吃，奶油更多，不腻。我发现它家小甜品有个特点，统一不腻。对呀。因为你喝了咖啡，所以不腻。我没有喝咖啡，我就发现不是很腻。我不太敢大声说话，因为它这里比较小，3个桌子，2个小桌子，1个大桌子，感觉大声说话会打扰到别人吃饭。我又吃冷了，胖胖，我最近吃饭老吃冷。酸酸的，入口有一点酸酸的拉面味，酸味主要是由这一块小果冻发出来的。是吧？酸溜溜的。我本来买那个美式黑咖啡是用来解腻的，然后我发现这个蛋糕不用解腻，因为它本身就不腻。嘿嘿，吃蛋糕居然会塞牙齿！一般牛奶这种想要做好吃，我觉得还是挺难的。咔嚓啊！这一口奶油要多一点。有点真酸，我觉得也一般。它面皮不是特别的有韧性。这个应该是巧克力慕斯。告诉你们一件事情，我吃腻了。我吃甜品不太行，我是那种必须甜咸搭配的。我只要甜咸搭配，我就超能吃。只要一不给我搭配，这我就奈何不了它。我来之前没有问这里的老板，就是问他可不可以外带吃的。然后刚好看到我旁边桌上的小姐姐，他们好像带了一点小卤菜，那么我们也应该带点小卤菜的。哇，这一个很漂亮。这个就很适合慢生活、追剧、吃小甜品，但是它的用餐时间是2个小时。干嘛？我看还有什么没吃，我还没吃完呢。还有什么没吃来着？哦，那个提拉米苏没有吃。提拉米苏，我又拿了一个椰蓉跟一个提拉米苏。哎，老板，我想问一下，就这里它是允许外带食物的吗？就是带一份什么辣的小吃啊，什么是允许的还是不允许？你是要吃什么？就问一下。不是，我就是问一下，就是这里允不允许外带东西？可以的，是吗？可以的。这里允许外带小食。哎，那样就很完美了。你跟你的闺蜜一人外带一份小麻辣烫，然后把手机的剧然后放在这里，吃着小甜品聊着天，很好，完美。离这里比较近的小伙伴可以，要是太远了的话，还是没有太大的必要，是不是？这个提拉米苏应该很好吃吧？居然流水了耶！跟山姆的那个提拉米苏好像哦。尝一口，你尝一口。感觉这个提拉米苏冰冻过，里面有冰碴子，这里面抽不动。下面这个面包体能看见吗？也是可以摁出水水来的。如果能摁出水，就说明它冷冻过。有点冰牙齿。
我这个蛋糕里老板是不会亏的。就是刚刚吃的那个椰蓉的，全场最佳。是吗？知道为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相机后面这个女的她是全场最佳吗？绝对是因为这里有椰蓉，因为她喜欢椰蓉。家乡的味道。是不是？椰蓉有海南的味道。这个好吃。结束了。算一个。今天我看我吃了几个，罐罐的吃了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不多呀。罐罐的吃了6个。7个。7个呀。哦，还有大福盒装的，就是7个。这个吃了5个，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这个也不太好。那一共就吃了12个甜品，还好。团购价现在是58一个人。他这里喝的也有咖啡，他的那个58的那个套餐是包括了饮料的。等一下可以让他打一杯那个咖啡，应该自己就可以直接打吧。老板，哎，那个咖啡可以打吗？可以。可以啊。来一杯试吗？试一下您的咖啡如何？咖啡就单纯的美式了，现在。哦，就是单纯的美式，那你去吧。感觉挺贴心的，应该就是用来解腻用的。我来的时候没有问他，问的话就不用买自己的了。我先喝一口自己的，我看一下哪个味道更浓。但是我也不懂咖啡。这个美式咖啡，它的感觉就是白开水，比如这个，我只能这样喝。哎呀，有点苦。然后这个是，白开水。就是白开水，就比较淡，就是很淡很淡很淡，适合不会喝咖啡的人，比如说我，其实这个还挺适合我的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吃到这里吧。旁边去陪爸妈吃个小面，把我们自己的咖啡拿上。哎，他这个是不是要喝完了？不喝完是不是要扣费？我拿这个。现在我10点钟跳舞。就这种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老板打了个招呼。哎，其实我发现这里怎么说呢？他还挺适合，就是不太爱说话，也不喜欢有人看着你呀，怎么。因为到他这里来吃的，就是那旁边那几桌小姐姐，大家都是自己吃自己的，自己玩自己的，自己聊自己的天。老板呢也是在里面自己工作，自己忙做蛋糕这些，然后你自己就在旁边安安静静的吃甜品。我觉得那种感觉还不错。如果你离这里近的话，可以像我刚刚说的，约上你的好朋友，带一点什么小麻辣烫，然后在这里追剧吃东西，但是时间只有2个小时。如果离这里太远的话，还是没有太大的必要来，因为这个蛋糕的味道，我觉得整体还是一般，就中等小水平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啦，每天都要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。如果你不开心的话，就骂他一顿，哎，滚！然后感谢你的一键3连，你的一键3连对我真的很重要，拜拜。好，我们来吃面，然后解解腻，我们就回家啦。我让你看一下什么叫做真正的吃播。好。你让我见识一下，看见该如何说话。对，让你感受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这个夹在这里不好看。好看。哎呀，好酷！好谢谢。只有一个摁字，说话呀，说话呀。咸淡正好。咸淡正好。
公布出来花吧。